我自己跟我们很多的香港市民也跟我反映一个意见，就是大家都非常欢迎我们全国人大审议这个完善选举制度的安排。反对派的政治人物利用我们立法会的岗位去勾结外国势力，叫外国制裁香港，他们的目标当然就是打击我们国家，打击中国。所以这个是对于我们的国家安全其实是非常大的一个危险来的。而我们如果现在不去堵塞这个漏洞，那肯定是最后让香港进了一个万劫不复之地，对国家是不负责任的了。因为我们香港是国家的一部分，我们哪有理由不去维护国家安全呢？我觉得这个审议是很合乎香港的实际情况，还有这个实际需要的。过去几年，我们看到每到选举的时候，总有一些人去提出一些抹黑国家言论，破坏国家对香港的感情的言论，争取自己的政治资本。这些情况是很不正常，也很不合理，很不健康的。我们在19年那个区议会选举之后，我们看见有一些勾结外国势力的人，支持港独的人，支持黑暴的人，他们也能够当选区议员。这个现象是非常的可怕以及恐怖，因为他们在议会里边已经不再是理性的去讨论，他们为反对而反对，他们是没有资格去继续担任区议员，也没有资格去成为选举委员会里边的成员，是选出香港的行政长官。所以这个现在我们在谈这个完善选举制度的一个安排，绝对有这个必要。爱国者治港是要得到一个完全全面的落实。我觉得如果未来只有把这个选举制度完善起来以后，我们香港才可以真的重回正轨。